警告！十秒钟后即将登入地球，快拿起手机下载全新飞碟 APP， 接收地球大小事。9:22，欢迎大家回到生活同乐会。那么今天礼拜四的第一小时呢，吃喝同乐会，我要跟大家讲，以前我们叫吃喝同乐会哦，只能够跟大家讲讲吃，讲讲喝，不能真的吃着真的喝，因为录音间里面是不可以被禁止吃东西。但是呢，最近呢，电台呢佛心大开哦，就是说呢，主持人可以在这个直播的时候吃点东西哦。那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就刚好这几天，还是我们每天都有吃吃喝喝，所以今天呢，我们非常的诚挚的邀请大家一起来，除了听节目之外呢，打开你的手机、电脑或平板，上 YouTube 搜寻飞碟联播网，因为呢，接下来这半个多小时，我们要带大家吃干面。干拌面哦，那我一定要跟大家先说，就是这一本书我昨天拿到之后无法停止的，就立刻几乎快要看完了。那有一部分是在晚上睡前躺在床上还在看，后来我饿得半死，爬起来吃零食，哦，被他害死了。让我们欢迎大家非常喜欢的骆靖汉大厨。主持人好，大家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哦，然后呢？师傅今天人真很好，带了一大碗干面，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好不好？当当当当，这是我们的脆哨面、啊、脆哨面，来，还热的、欸、还热的，你早上做的？早上做的，对。天啊，我口水一直流，哎，刚刚就有味道，可是呢是打开更香，不是，可是你把那个罩子一打开，整个里面都是味道，对，好香哦，大家可以看得到吗？是的，来，我们等一下我会吃播给大家看哦。虽然我没有一大早吃面的习惯，但是骆师傅做的这个干拌面我一定要尝一下，是的，好美。来，我们就先介绍一下这一道。其实我们这一道是贵州的一个在地的每一家都会做的一个脆哨、那脆哨大部分都拿来做类似我们讲的家常菜、那家常菜它里面可以烧肉，可以一起炒菜、那为什么来做面？其实现在这个脆哨已经慢慢不见了。那这个脆哨是从五花肉煮熟之后，我们把它分开，它吃起来脆脆的，然后有瘦肉有肥肉，就好像类似我现在吃的这个是瘦的，对不对？瘦的，对对，我们好像硬硬，对对，它就是脆脆的叫脆哨。然后这个应该是肥的，肥的，然后也有豆干，对，它有三种口味，那为什么把这样的一个东西拿出来用？是让以前我们就是你们读书的时候到眷村。有一个建村小面啊、然后吃一个脆烧面的这样的一个怀旧的一个感觉，然后把它搬出来，然后教大家在家里，真的在家干拌面可以好好的方便做菜。所以这个肉，因为它其实已经，它感觉是干的，有点像干燥，就是扁。煸干的，对，煸，我们如果是煸的话，就煸很久，对，是的，然后硬硬的，很有嚼劲这样子，然后它的香气也都出来，对对，那吃起来非常有口感，对对，所以这个脆哨面跟我们一般说的哨子面一样吗？因为你看，其实不一样。我们刚刚聊到，我跟师傅聊到说，我以前吃哨子面都在东区，台北市东区有家顶好哨子面，结果是不是说收掉了？对，先听说已经收掉了，所以现在吃这个哨子面要真的。要自己做。可是我吃顶好哨子面的那个哨子面，跟师傅您这个脆哨面不一样、不一样，它的那个哨子面卤起来是整个的比较，就是我们讲的比较烂。那我们这个是比较有一点脆度，它那个是软的。对对，这是它就是像有点像肉酱的感觉。是的，是的。可你这不是你这个就是硬的对对，它吃起来就是有嚼劲，对，脆脆的。然后吃上面的时候搅拌起来，它的口感会更好吃，而且不咸，是不咸，不像说你一般有的时候吃一些对不起。我一直在吃它的等一下师傅说待会只剩下面咯、因为上面的那个脆哨都被主持人挑光咯。其实我们今天教了这个在家干拌面的这30种酱汁啊，其实我们有跟大家讲，就是你在家里真的冰箱一打开，你30种酱汁，你稍微找自己喜欢吃的酱汁，你一打开1、2、3、3、2、1加起来就是您喜欢的酱汁。那我们今天做这个臊子酱，其实它很简单它只要五花肉一块，然后豆干，那它的材料就这样子就可以了，然后姜米跟蒜泥这样子，20克20克。那它这样的一个程序是怎样？就是我们先把它煮熟。那因为臊子面它里面要爆香，我们就把
煮熟的这个五花肉我们把它分开、嗯、肥肉跟瘦肉把它分开、嗯、可是皮不要下去，皮吃起来太硬。嗯，那我们在制作的时候就是先爆我们的那个好像类似菇藻味的那个丢波啊，它起来就脆脆的，然后它有，对，它有油脂，然后出来之后我们再爆我们的豆干，然后爆我们的瘦肉、嗯、起来之后就脆脆的，然后之后我们加上酒酿、嗯、酱油、糖、嗯、一点乌醋、胡椒粉、嗯、这样就可以了。所以大家有没有听到那个调味料？是的，有酒酿。酒酿你一定没有想到酒酿拿来做菜，对，很好吃。然后你知道吗，我昨天我要先跟大家讲一下哈，嗯，骆靖汉师傅呢，骆靖汉师傅真的是很有名哦，那大家其实常在电视上都会看到他、嗯、然后你最近还有吗？有，最近还有在对一些的节目。你知道我昨天拿这本书回家一看，我婆婆一看到这个照片说，哎，我好喜欢他。没有你根本就是妈妈、嗯、婆婆妈妈杀手。对齁、哦、你自己也觉得是是的然后啊、嗯，我一定要跟大家说，就是食谱很多，我每次都这样讲，我很爱看食谱哦、嗯，因为食谱有很多就是你看了你就觉得赏心悦目嘛、哦、但是有很多食谱大家知道，就是我老实说，我就是买回来之后或者是呢访问完之后啊看得很开心，那在家里面其实你就不太会把它打开来，没错，因为你会觉得它有点不管是有点复杂或者是什么麻烦，那这么忙怎么会有时间去做这些事情。是的，可是我一定要跟大家说，嗯，骆靖汉师傅这本在家干拌面，咸酸哦，咸鲜酸甜辣麻香七种层次跟酱汁比例的完美结合，里面有30道干拌面的酱汁的做法。我跟大家讲，这本你们一定要买回去，为什么呢？因为它真的是你会拿出来，你除了像我一样就第一次看你就会停不下来之外，你会发现它其实没有那么难。没有，而且啊，我觉得这本书根本就是一本很重要工具书，是你不只是你看完之后，你不只是知道这些干拌面怎么做，你会知道这些调味料还可以用在什么地方。是的，因为一般我们在做这个酱汁的时候，我们大部分都是做起来，哎、嗯，你干个拌面，其实老讲它是很方便，嗯、就是可以放在冰箱存放，嗯，然后它冷的也好吃，嗯、然后甚至你喜欢吃夏天，现在夏天、嗯、你喜欢吃一点点我们讲的凉拌菜，嗯、其实。我们30种酱汁里面都可以拌小菜，嗯，拌小黄瓜，嗯、拌豆芽，对，其实它拌起来都很好吃。哎、欸，我要跟大家讲一下这本书有多好看哦，嗯、它就是你会还会看到一些故事，是的，比如说那个拌面、嗯，现在拌面就是一个王道啦，没错，对啊，你知道我们家永远都有拌面，是的，因为我们家永远都有，因为我们就是很爱吃面、哦，对对对，然后很多拌面，那个师傅呢从。拌面开始细说从头，对，没错，告诉你为什么会有拌面的出现在台湾，从然后我跟你讲，真的很有意思，哎、欸，你先讲好了，因为你有没有发现拌面有很多有细的，然后有宽的，有宽面，有波浪的，有现在最波浪的，还有现在最新的荞麦面，对，还有我们很多的面体啦，也有五色面、嗯，对，有蔬菜面之类的东西。好，所以前面呢，第一个先细说干拌面的故事、嗯，是的，然后第二章哦，不得了。就告诉你，这些所有的调味料，所有的酱汁，你比如说你的醋啊、酱油啊，然后不同的酱油什么 的、嗯、的，这些它怎么跟干拌面来结合？没错，甚至每一种调味料，它都告诉你这适合哪一种的干拌面、欸。对，那我找的调味料，其实老讲，你家里的冰箱一打开就有都有，因为这都是我们家里平常买 的，也不是什么哇那种很难找的什么老师傅的压箱宝，不是，都没有。对，然后。就是真的，我们不好说它什么品牌啦，但是都是你们看过的品牌，没错。好，然后到顶好超市几乎都买得到，全部都买得到，所有的超市百货都可以买得到，不得了。然后呢，好，酱汁讲完之后呢，然后后面有讲当然也有介绍面条的不同的种类在前面。然后我觉得最棒的是啊，吃干拌面，如果你就是酱搅在上面，然后呢底下是面条，很无聊。对。师傅帮我们准备好每一种面，它最适合搭配的什么样的配菜？对，然后配菜我也不会去找很麻烦的配菜。那我们希望说配菜能够简单，然后一般的传统市场、
或者超市都可以买得到的东西，所以也很方便。嗯，是的。好，我要听我们开始，我大概跟大家就是讲一下说，这本书它整个的一个编排的流程。是的。你可以看到面，每一种面体怎么去怎么去搭配，然后酱料怎么搭配，然后当然有30道的这个酱汁的做法。而师傅有告诉大家，其实它并不难，我事实上看也并不难。是的。最后再加上配菜怎么配，全部都在这个里面。对，那我们就先来讲面好了。好，牛肉面，到牛肉干拌面，到傻瓜干面，到蛋仔面，原来都是有故事的。有，它早期啊，我们就说建春面、嗯，那建春面就是因为在我们外省人他喜欢就是做一些面食。嗯，那为什么会做面食？其实我想早期我们在抗战的时候有很多的面粉。嗯，那来到这边的时候，他们就是一些的建春的我们讲的老伯伯，嗯，他们很喜欢做一些面食。然后就是民国进来之后，他就用了我们台湾的牛肉，然后去做这样的一个我们讲的红烧牛肉面。嗯，然后也有，其实在四川他没有牛肉面，他四川是我们叫做兰州拉面，所以他过来之后就借了我们台湾当地的食材去把它做成这样的一个建春的。以前在台北是有一条就是牛肉面街。对啊，对，整条都是。你说桃园街嘛？对，桃园街，对对，整条都是，现在都没了，都好可惜。嗯，那我们现在怀旧的，其实现在有很多的老店也都莅临在我们的台北市里面。其实，国民政府来的时候，就塑造成一个这样的一个景象。然后，其实他们就是因为，就是我们讲外省人希望怀旧，然后想以前的家乡的一些的老味道，然后就把它延伸叫我们讲的就四川牛肉面。然后台北市呢，但其实你到四川吃不到牛肉面，是不是这个意思？吃不到，对啊，只有在台湾有。我之前有听过，然后我就觉得怎么那么妙？对对。然后最后就慢慢的就延续到就是时间的发展，然后其实老讲延伸到我们讲的牛肉的干拌面，然后就是台湾人就是把它做成，哎，我不要吃汤的，我希望能够干拌面。哎，我一边吃没关系。可以可以，没关系，你就慢慢的听我讲，也那个听众跟直播大家都听我讲。然后就慢慢的衍生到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台湾人也把它做成一个我希望能够红烧面的一个干拌的这样的一个效果。然后这些台湾人其实老讲在早期南部的时候他是渔村的，那渔村有一些虾米，最后把它拿下来之后觉得可惜，他就把它熬汤，就衍生为一碗的小碗的蛋仔面。对，我刚有看到这边，是的，而且师傅有特别讲到，他说因为台南像这些地方是主要是渔业，对对，捕鱼为生。好像说每年是台风的时候嘛，会没有鱼可以捕。就杜小月的时候，为什么有杜小月蛋仔面？仔面因为呢，就是台风的时候没有办法捕鱼嘛，没有办法，渔获都会流失，所以这个就是杜小月，然后就拿了面出来拌，面出来拌，然后就是这样子把它做成一个就是很朴实的一个面体，然后就衍生到现在有很多的我们讲的知名的像杜小月的干拌面啊，有很多的那个就是蛋仔面呈现。那在接下来现在就很棒。就是台湾人就是厉害的地方就是加工。那现在你看，尤其现在疫情，为什么我们会出这本书？现在有很多的干拌面现在出来了，就是你可以到一般的市场或者一般的我们讲的购物频道，然后在一般的超市都可以买到什么蒸干面，什么一大堆的什么老萧干面，一大堆的名人去做代言的面。尤其今年是在今年是抢购潮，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大家都在家里吃，对，在家里吃，然后就什么最方便，就是干拌面。那我们就想到说，那干拌面里面的酱汁到底放多久？那我们一直在想说，我们要不要做一个方便，在家里很轻松就可以在家里干拌面的一个味道。那我们要做干拌面之前，一定要让大家知道干拌面的面体怎么用，然后煮面怎么煮，配料怎么配，然后再过来你的青菜怎么配，然后让大家能够吃到在家里能够很轻松的干拌面。所以就衍生有这一本食物出来这样子。刚刚有人在问我说，那个面看起来很白，有味道吗？是要拌一拌吗？对，要拌一拌，它里面有很多，那师傅你帮我拌一下，它里面就是酱汁在底下。酱汁在底下，对，酱汁都在底下，然后它就是大口的这样子拌。那我们
们今天是做两坨的面这样子，就是我们两人把它分享完。对，没有，我看到有人在哭泣。没有，其实原来下面有，难怪我都没有捞到。对，好，很好吃哎，很好吃。我要跟大家讲哦，就是市面上的干拌面哦，其实有很多，真的很多很有名的，然后很多艺人，大部分都艺人的代言的，这个自己出的比较多。对，我不知道哎，我还不知道是老了还是怎样。我现在口味没有办法吃那么重，我觉得有的真的都太咸了。是的。所以我就说，你这个一般好吃，没有一般加工的或者是一般存放的，你怕他说，时间太长，你喜欢吃一个健康的干拌面，然后在家里就吃自助酱汁，那自助酱汁就是很简单，你冰箱一打开，我这三十种酱汁你一翻，我喜欢吃和风的，也有和风的，我喜欢吃泰式的，泰式也有，我喜欢吃川式的，川式也有，我喜欢吃台式的，台式也有，所以我们这里面其实要讲脆烧面是简单的介绍一下，让有一些读书的就是年轻小朋友能够去怀旧以前的就是一些的面体，然后再接下来我们就是说，以前我们经常讲说小时候就喜欢吃一些台菜的，我们里面也有九层塔拌面，有看到那个，对，其实都很特别。我是把西式的青酱用成台式的那种感觉，然后有蒜头，有我们的九层塔的香味，然后吃起来就会非常的特别，就好像类似吃青酱，可是当你吃的时候是我们的九层塔的味道，所以它里面就是很有几款其实还不错，那为什么我们把它抓出七个味道？其实面体里面你在吃的时候啊，它的味道起来，都有七个味道的层次，所以我们也甚至于在这本书，我们也介绍它的层次的口感，让你感受得到我在吃面的时候是一种享受，师傅，七种风味，刚刚一直有讲哦，是的，七种口味。咸、鲜、酸、甜、辣、麻、香，缺一不可。是的。好，七种风味的来源是什么？我们怎么去应用？因为其实我在书里面就有看到，你把比如说咸，是的，咸它有酱油嘛，或者什么什么，然后你都会写说它适合什么样的面体，什么样的面体？对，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分别？对我们来说，我觉得观众朋友应该是这样吧。不管你煮，你调味料是在那边，你只会记得它的味道。是的。所以你做任何东西，你觉得我需要咸，我就加酱油；对，我需要辣，我就加这个辣油之类的。是的。可是为什么你会去这么细究，告诉大家每种面体其实适合的不见得一样？对，像我们一般所讲的就是比较细的细面，它其实符合就是酸味。那酸味它本身在附着度的时候，它会比较平均。那我们咸味的话，你要让它重一点，我们就是类似宽面。对，所以你有这样的一个区别出来之后，以后你在咸面的时候，我今天拿到细面，我是要吃酸的，还是要吃咸的，还是要吃辣的，你就可以去选择。所以我这个书就是介绍给大家，就是说你拿到面体之后，你在家里的佐料，你就可以调出。你要吃酸的，你要吃辣的，你要吃咸的，你要吃麻的，你自己可以去调配。好，那比如说像细面，对，细面，我们这个算细面吗？对，这个算细面。细面适合什么味道？其实老讲细面它，有三种味道可以加。第一个，它是从酸、麻。还有香都可以，都可以。对对对，然后咸的话，我们大部分都用在我们譬如说，一般的咸。就是它宽面咸，还有我们讲的它酱汁在附着度的时候，它会比较平均。然后麻酱的时候，有没有酱汁比较浓稠的时候，它也可以拌。像我们的九层塔干拌面啊，好，还有我们的那个沙茶干拌面啊。这个都可以用在那个比较我们讲的比较宽的面体，或是波浪吗？波浪面，对的。宽的面体有两种，一个是直接宽的，差不多0.4公分的宽度，就是好像类似阳春面的那种口感。对对对对对。那有一种叫波浪面，现在有很多的什么波浪面啊、荞麦面啊，还有一种就是我们的乌龙面，也是我们的宽面之一。对，乌龙面也算宽面。对，宽面，对对对。啊，我们这一个面体其实介绍的都是新鲜的面。那其实你现在最近的干燥面，其实波浪面很多，宽面也很多，然后细面很多。那煮的方式是完全不一样。我们里面也介绍它煮的方式。因为你如果去市场买它刚刚做好的那个一球一球的那种，那种就叫新鲜面条。新鲜面条。那假设，但是那个新鲜面条回去你要冷冻，对，对不对？冷冻，然后就一球一球冷冻，要吃的时候再拿出来，没错，煮嘛。是的。所以你煮的时候应该是。
是基本上是冷冻煮的。是的。那但是干燥面就是你在超市买得到一包，像我常常会买那个关庙细面。对对对对对。一束一束一把的哦，那个煮什么面好像都可以。都可以。不管你是要拌肉酱啊，或者是小朋友喜欢吃那个牛肉面，那我会买那个牛肉，就是比如说我之前自己常会买那个来不及没有时间煮的话，你自己有现成的牛肉汤的汤底，哦，好像下去也可以。是的。对，所以但是煮的方法就不一样了，对不对？对，没错。水啊，但基本上水都一定要多啦。对对对，我记得你有写水一定要是面的大分我们三倍嘛。三倍，对，一般你就跟他讲说，一乘以三就好了。像我们一般就很简单的，你只要有150公克的，那你就是差不多650公克的水，稍微把它滚起来之后，宽面加3次，细面加2次水，要点水。点水，为什么？我只有煮水饺有点水呢。其实煮面条都没有点水。好，来，这个叫重点。因为我们在煮面的时候，如果你有点水，面会比较 Q。你今天吃到这个面，你知道我煮多久了吗？不知道。我煮差不多40分钟后了，所以你吃起来也是 Q 的。为什么？对，因为你有点过水之后，它不会烂。那你以前就是一直滚，然后因为尤其是新鲜的面，它有面糊，你没有点水，没有水分让它多的时候，它在煮的时候它容易糊掉。所以你一定要点水。所以你有没有看到店家如果放一锅面在面槽里面煮面锅里面煮面的时候，它会一直加水。当它降下来之后，它的面煮起来才会 Q。是的。所以点水很重要，这我也学到。我昨天晚上才煮面，可是煮完面之后才看到。我想说啊，我女儿那碗面应该是蛮糊的。不会，只有在煮水饺的时候会记得去点水，煮面我还真没有这个。然后新鲜的点2次，对，然后冷冻的点3次。对对对对对，所以所以它就非常的特别。好，那刚刚其实要讲到这个7种的缺一不可的味道哦，这个里面真的分得太讲得太细了，大家自己去看书上写得很详细。我们接下来就会讲酱汁，因为你这里面有30种，没错。师傅说每一种食材都有它的黄金比例啊，对对对，现在这四个字超好用的哈，黄金比例。那最受欢迎的酱汁，刚刚有讲到青葱酱、酸辣酱、果醋酱、麻辣酱、椒麻坚果酱等等哦，这听起来都非常好吃。要不要来现场来跟除了我们刚刚讲到这个脆臊面之外，干拌面，你要不要来跟大家讲个一两个？好，一两个就是酱汁，好，可以跟大家分享，因为这里面有30种，你看你讲哪个，我就翻哪个给大家看。其实我们讲一个可以当小菜，也可以当我们讲的拌面拌饭，那也是最好吃的，也是最方便的，我们叫做椒汁皮蛋酱。哦，对，然后椒汁皮蛋酱就是我们一般的小青椒，小青椒，因为我们在直播一直强调，就是说你在家里不要觉得说我们这30道很麻烦，你只要把我们的一般的小青椒哦，然后就是就是辣椒还没红的那个小青椒，你直接用锅子干煸，那不得了，对，干煸，然后它可以就是可以拌饭，可以当小菜，甚至也可以当啤酒下酒菜，它可以拿来拌我们的花生，也很好吃，所以它我们讲说它是一个好吃的酱汁，对对对对。那这种啊，其实老讲它要有几样的元素，就是一个辣椒，然后再过来花椒油，然后现在超市都可以买得到，然后再过来皮蛋，蒜头，豆豉，这5样东西。那它怎么做呢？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先把辣椒先把头去掉之后，用干锅把它煸到有一点点焦香，就好像类似你在烤我们的那个甜椒，有一点焦香那种感觉。之后全部的食材你就把它剁成泥，像我们的蒜头把它剁成泥，我们的辣椒也把它剁成泥，皮蛋也把它剁成泥，然后我们的我们的豆豉也把它剁成泥。最方便就是你把它全部丢到那个食物调理机里面，一起搅一下，弄两下，它就全部都变成泥了。对对对对，可是重点要把它分开，因为它放的程序不一样。好，所以你油放在锅子里面之后，蒜头先下去把它爆香，爆到它一定的香度出来之后啊，我们就把我们的小青椒的末把它放进来，也一起把它炒香，它会有香气出来之后，我们豆豉下去，然后一起把它和在一起之后，皮蛋下去把它和在一起，然后它就会很平均，然后酱汁出来之后，它的香气出来之后，我们的花椒油下去，我们把所有的调味料，它只要有我们的那个酱油、糖、米酒、酱油膏，这就可以了，然后下去把它搅拌均匀之后，它就变成很简单的
椒汁皮蛋酱、嗯、第一个它可以拌面拌饭拌小菜、嗯、都会非常非常好吃，这个拌饭也好好吃啊，它真的是黄金比例、嗯、因为我们试过了齁，有很多的酱汁它在炒的时候它会太糊，它起来之后就整个一坨、嗯、它可以你一般你在外面买到小火锅回来之后、嗯、你会觉得说味道不够或者不够香，你可以加上一点点的酱油然后在里面单酱汁吃、嗯、沾酱吃、嗯、它吃起来口感就会很好吃。哇，所以当然有些人可能会比较不喜欢皮蛋，那这一道你就略过、哦、但喜欢皮蛋的人应该会非常非常喜欢，因为像我平常去店里面点菜，我就一定会点皮蛋的小菜，对，然后有那种比如说我们去那个餐厅的话，他们有时候是姜，对，对不对？姜皮蛋他们是比较甜口味的，是的，是。最近你知道吗？我家旁边的盐酥鸡竟然有炸皮蛋呢、欸，有，然后它是用上椒麻酱，对，很好吃。我流口水了。其实这个椒汁皮蛋拌面，当然做好做，哎、欸，你可能一次做稍微这个量多一点点，嗯、那可以冰在冰箱里面嘛，嗯、对不对？不管是要吃饭、吃面都可以拌，然后或是拌青菜也可以，对不 对？烫个青菜拌一下。椒汁皮蛋拌面哦，这个是麻辣风味的。再来给大家搞。其实我们就是台式的口味好了。台式口味哈。对，我们沙茶拌面。沙茶拌面，这不是最简单的拌面吗？最简单的吗？可是我怎么觉得我以前也常常用沙茶拌面，我觉得都不好吃。对，你要制作，我没有黄金比例。妹，你要制作，你要里面要有蒜头、虾米，然后直接把它炒香了之后，你再加上酱油，然后直接下去炒，它的味道非常非常香。你看看人家，对，你看看人家洛师傅做的沙茶拌面长什么样子，然后再回想一下我自己做的沙茶拌面。你的沙茶拌面一定是把沙茶酱加下去拌一拌，就这样子吃。还有酱油啦，对，酱油。可是它味道起来不够，你一定要炒过虾米跟蒜头、啊，它吃起来的时候它的味道会很独特。我那样子拌，我那样拌感觉就很像吃火锅的时候弄个面，然后对放到自己碗里的酱汁拉一拉，对不对？所以我们要把它炒过之后，它的那个香气会把它融合在一起，然后这个面其实要这样，你可以拌起来做味道。那沙茶的东西做什么最好吃？青菜，像空心菜啊，拌空心菜也很好吃。然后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沙茶拌面，你可以把它炒起来之后，可以当火锅的。我们讲的锅底的一个酱汁的一个拌料，当然也非常好吃。好，所以这个沙茶拌面，我来看它的做法、啊，就是里面呢，不能只有沙茶酱跟酱油而已，对不对？对。哇，光材料的部分有虾米，是的，蒜头、红葱头，是的。哦，那这些都是都是一样要切嘛，对不对？对，把它切成末就可以了。对，切成末，然后还有白芝麻、沙茶酱，然后要炒香。对。炒香之后再加入这些调味料，对，这个调味料里面有酱油、有蚝油、有砂糖、对，白胡椒粉、米酒，是的，然后最后加进白芝麻拌匀就可以。所以其实你会觉得说，哎，好像很复杂，但其实它做法是非常的简单，非常的简单。然后这一些配料我们家里应该随时都有，大部分家里面我们都会有那个虾米嘛，对，备料，对，大概都会有。然后你这里搭配的这个小菜是腌萝卜吗？腌萝卜，这里面有一个麻辣酱，它可以腌萝卜。腌萝卜就是你教大家麻辣酱的做法，对，麻辣酱的做法。哎，那师傅，我问一下哦，你是建议大家吃的时候再制作，还是说这些酱，比如说什么青葱酱啦、蒜酱啦，或是你刚刚讲的什么麻辣酱，我们可以做好，然后给它放在冰箱里面？可以。其实一般我们现在教这个三十种酱汁，就是你像一般我们就是上班族，你比较忙的时候，那你在礼拜六礼拜天休息的时候，你可以把它买回来，然后在家里制作好之后，制作五个酱，你就礼拜一要吃什么，礼拜二吃什么，礼拜三吃什么，那你就把它做好之后冰在冰箱里面，对，不一样的味道。可是这种酱汁你可以拿来炒肉，炒海鲜都很好吃。对，你可以拿来做炒菜的一个基本酱汁。OK， 对，这样子口感起来就是，你可以把它先制作起来，放在冰箱一个礼拜都没问题。那当然新鲜做是新鲜好吃，因为干拌面你要天天吃也会吃到腻的，所以你拿来做炒菜之类的东西都很好。
袍。我们先休息一下哦。那 YouTube 上面大家现在也是讨论的非常的热烈，已经有人说他想嫁给你这样子。然后那个大家可以再点，我们等一下回来可能还可以介绍一个面哦。所以有没有人要那个点菜啊？想吃什么口味的拌面？我们等一下请师傅再回来跟我们介绍一道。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哦。聊开了，不好意思。9:54，今天在我们现场的是大家非常喜欢的料理名厨骆靖涵师傅。骆师傅呢出了一本在家干拌面哦。是的。那他虽然说哎在这边不要得罪人，但他其实书一打开开宗明义就说了，他说呢外面现在有这么多那个明星啊艺人的拌面，可是其实里面的东西都好吃了。对，没有，他有写说还是会担心里面的东西是不是真的都安全呢。对，其实我讲我们就是说有期限嘛。那你自己动给他跳。没有，其实我讲我们讲回来就是你要自己吃的安心，在家里随就是我讲轻松在家干拌面很容易做的三十种酱汁就在这个书里面。对，然后我们就说哎，你可以加它的酱少一点，然后自己做的多一点，然后吃起来又升级版的。真的很厉害。刚有人问我说哎，书里面有没有一些比较就是特别的少见的口味，我要跟大家讲每一个你看了之后你都会觉得天哪，我从来没想过它是要这样做。就比如说我们刚刚讲的沙茶好了，我们的沙茶是不是就是那样，我们怎么知道啊还要加虾米啊，说剁碎啊，红葱头下去炒啊，那个吃出来的就是不一样。你就会知道在饭店，在五星级饭店由这个师傅端出来给你的沙茶拌面跟你在家里面沙茶拌面为什么不一样，真的不一样。对，那本来还想要再介绍一道，但是可能来不及，所以我们留等一下师傅留下来直播再帮我们介绍完你的咖喱酱拌面。没问题。咖喱酱拌面听起来很简单啊，就我煮一锅咖喱然后把那个舀起来拌面，不就是拌面？不一样。咖喱一定要用咖喱粉。好，那今天非常谢谢骆靖涵师傅在家干拌面哦，这个我强推大家可以有一本在家里面哦。